一名60岁退休水电师傅，右肩痛了半年，以为是职业伤害或50肩，但贴布做复健都没改善，直到右手臂无力，连拿水杯都变得吃力，加上开始咳嗽，才去检查，没想到竟然是肺癌末期。轻微的咳嗽呢，可能大家不一定会就医，所以肺癌有时候早期的时候症状呢不被注意，肿瘤开始转移出去的球员，可能出现了很多症状是骨头的疼痛、肩膀的酸痛。原来肺癌早期有些病患几乎没有咳嗽、喘不过气等典型症状，很容易被当成肌腱炎，拖延病情，但等到肩膀痛，癌细胞可能都已经扩散。末期肿瘤越长越大，转移到骨头呢，就会出现骨头的疼痛，甚至是骨折，有疼痛、胸痛的感觉，通常都第3期、第4期了。咳嗽如果大于3周，就可以考虑影像学的检查。医师提醒，长期吸烟超过20年的人更要特别注意，如果肩膀痛，就有可能是肺部问题。